照片中的巴西男孩叫提哥，今年12岁。最近，他与两只美洲豹合影的照片迅速在网上窜红。在拍摄这张照片时，一只美洲豹似乎还摆出拥抱提哥的姿势。照片在社交媒体上走红后，有人开始怀疑照片是否作假。这张照片绝对是真实无疑，而且他不只是为了拍照而已。提哥经常与美洲豹一起玩耍。实际上，提哥从婴儿时期就与美洲豹一起生活与玩耍。提哥的父母都是生物学家，他们负责协调戈亚斯州地巴西美洲豹研究所工作，其主要目的是研究和保护美洲的大型猫科动物。提哥的父母说，他们儿子从小就在美洲豹陪伴的环境下长大，他知道怎么跟野生动物打交道，一切都来得非常自然。当然，他们也规定一些极限。正是提哥的父母把照片贴上社交媒体的。他父母还补充道，这只不过是他们日常生活的一部分，没有什么特别的。当提哥出生的时候，他的父母已经在照料三只幼豹了，相当于他的父母同时要照顾四个小孩。提哥觉得自己从小能跟大猫咪一起长大，非常幸运。他说，这是一种基于爱和尊重的关系。我总是享受帮父母照顾动物的经历。提哥从父母那学到了美洲豹的习性，以及该注意什么。通常，这些动物不会把人当猎物，他们只是对人类的行为做出相应的反应而已。因此，尊重他们的习性至关重要。同时，要熟悉他们的肢体语言。如果他们不想让你接近时，一定要尊重他们的意愿。关键是要了解这些动物的界限。当他们想跟你接近时，他们会主动走过来，因为猫科动物并不是群居动物，他们喜欢独处，但是他们与人类建立了终生的纽带。提哥的母亲表示，提哥和美洲豹之间从未发生过任何事故，但他强调说，他们也从未让提哥一人与美洲豹单独相处过。我们总是十分小心，我们有清楚的安全规则。提哥父母说，提哥父母的这个野生动物保护基地占地123英亩，为了尊重生活在这里的动物，谢绝任何参观者。该野生保护区的资金 95% 由提哥父母自己掏腰包，其余则来自捐款。目前，该保护区负责照顾14只美洲豹，但过去10年，他们共帮助照顾了35头野生动物，其中主要为美洲豹。美洲豹是国际自然保护联盟濒危物种红色名单中的动物之一。虽然它们分布在21个国家，但据信其中一半在巴西。20,000-30,000在这里生活的美洲豹通常不再被放养回野生环境，因为担心它们可能会遭到保护自己牲畜的农场主的猎杀。同时，由于这些动物跟人接触密切，如果把它们放走，他们可能会走到有人的地方，遭到追杀。去年，提哥离开家到外地上中学，因此不能每天见到这些动物了。他为此非常想念他们。但是，每次当他回家时，美洲豹见到他都很亲，似乎也想念他。提哥说，从美洲豹与他玩耍的方式，他可以感觉得到情感联系。这一点让提哥感到十分欣慰。因为他的爱得到了回报。提哥说，他长大了要学习生物，像父母那样为拯救美洲豹而奋斗。环球网综合报道。俄罗斯卫星通讯社16日援引德国图片报报道称，在11月末，德国总理默克尔飞机因技术故障迫降后，德国国防部长计划购买至少一架远途空客 A360 或 A350 飞机。据报道，德国国防部长乌尔苏拉·冯德莱恩已于周三提出相关计划，购买飞机的费用计划从国家预算中支出。飞机的价格因款式新及装备的缘故，将达到2亿或3亿欧元。德国图片报援引德国国防部长的话报道称，德国总理在 G20 峰会上迟到的事让人很难过。为了类似的事情不再发生，我们将增加机组成员数量。
并将考虑购买一架或两架新式远途飞机。11月末，德国总理默克尔的飞机因技术故障在前往举行 G20 峰会的布宜诺斯艾利斯途中迫降了科隆，结果德国总理会晤迟到。后来乘坐从马德里起飞的伊比利亚航空公司的定期客班飞抵 G20 峰会。 At Sevilla Dead Post 7,531 据日本共同社报道，俄罗斯外交部新闻发言人扎哈罗娃12月13日称，莫斯科与东京在进行签署和平条约的谈判中应讨论安全问题，要考虑到1960年苏联政府备忘录中向日本提出的有关美国军队撤出日本的要求。关于此备忘录，时间可追溯到1956年日本与苏联签署日苏共同宣言，宣言规定双方将尽快签订和平条约。签约后，苏联向日本移交争议岛屿中面积较小的色丹岛和池武诸岛。1960年为抗议日美修改安保条约，苏联政府签署对日备忘录，提出有关1956年与日本达成协议的日苏共同宣言中移交池武岛和色丹岛一事，条件是所有外国军队从日本领土撤离。日本政府当时称无法接受单方面变更1956年宣言内容的做法，这是双方和平条约谈判陷入僵局的原因之一。11月14日，俄总统普京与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同意在1956年苏日联合宣言基础上加快日俄和平条约谈判进程。随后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德米特里佩斯科夫澄清，俄日商定以共同宣言未依据讨论领土争端，不意味着俄方将向日方自动移交争议岛屿。最近俄方就和平条约谈判提出了两项关切事项，一是南千岛群岛移交给日本后美军部署的可能性，二是日本在即将引进的美国陆基宙斯盾系统上搭载美国巡航导弹的可能性。有分析认为，此次俄搬出1960年对日备忘录是为了对日方进行牵制。共同社指出，在美俄关系极度恶化的背景下，俄方提出美日安保体制和驻日美军问题，意在对急于使谈判取得进展的日方加以牵制。此外，俄罗斯与日本之所以一直未能签署和平条约，另一个重要原因是双方对领土问题的分歧。苏联解体后，俄罗斯继承苏联遗产，有意遵循日苏共同宣言化解领土争端，缔结和平条约。普京2001年与时任日本首相森喜朗约定，俄方可以先移交色丹岛和池武诸岛，但森喜朗不久下野，日方新政府转变立场，要求归还南千岛群岛四个岛屿，吉宅卓岛、国后岛、色丹岛和池武岛。到目前为止，日本官方依然持这一立场，并将其作为与俄方签订和平条约的条件。俄方认为南千岛群岛已根据二战结果并入苏联版图，俄方对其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12月初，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在米兰出席欧安组织外长会议期间，在记者会上称，苏日联合宣言规定应先签署和平条约，其他问题都要在这之后再谈。签署俄日和平条约意味着承认二战结果，也是两国谈领土争端等问题前所必须做的。日方却认为应将签署和平条约作为领土谈判的结果而不是开始，双边观点明显分歧。在双方谈判陷入僵局的背景下，俄日和平条约走向更值得关注。12月13日，俄外交部新闻发言人扎哈罗娃透露，目前双方正在就如何以新的形式开展对话进行商议。据日本经济新闻报道，日本政府正在研究外相河野太郎12月访问俄罗斯的问题。日本外相计划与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举行会谈，包括和平条约相关事宜。此外，在阿根廷 G20 峰会期间举行的俄日首脑会议上，俄罗斯和日本领导人一致决定，两国外交部长将直接监督缔结和平条约的工作。可以预见，
两国在和平条约签署问题上的谈判势必会更进一步。陈冠宇 At surveying a dead post, 7,531. 俄罗斯塔斯社当地时间12月17日报道称，俄罗斯国防部不久前为驻扎在南千岛群岛柴桌岛和国后岛地部队新建了四栋集体住宅，下周将有188户入住。日本 NHK 电视台12月18日报道称，按照俄罗斯媒体的说法，俄方2019年也将建设此类军人住房。按计划，柴桌岛两处，国后岛一处，俄方还将为俄罗斯岛民整修住房、学校和体育场馆等。俄政府计划进行的军用和民众新建及整修项目合计超过200个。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17日在莫斯科就日俄和平条约谈判发表了看法。他表示，以苏日联合宣言为基础，